在云林有一名游览车司机12号下班驾车行进斗南民生路的地下道，但疑似因为这路况不熟又遇到了逆光刺眼，结果他不小心撞上限高 2.5 公尺的门架，铁架当场被撞歪，还好王姓驾驶平安无大碍。游览车正要开进斗南民生地下道，驾驶一个不注意，直接撞上限高 2.5 公尺门架，铁架当场被撞歪，游览车驾驶才惊觉不对劲，赶紧把车慢慢倒车。这一撞不得了，不止铁架被撞到整个倾斜，游览车的车头上半部更是被撞到凹陷变形，溃缩一公尺，玻璃全碎裂。远景获报到场，赶紧拿起扫把清除地上的碎玻璃。砰！这大声啊！当然啦，那个冲击力很大，因为游览车啊。游览车的车头碎片洒满地啊，为避免二次交通事故及其他危险的发生，特别向附近的民宅跟公庙来上借扫把。回到事发现场，云林斗南的民生地下道前，限高门架还没修好，不过红绿灯还能照常使用。警方初步调查，游览车驾驶疑似对路况不熟，恰巧下午阳光刺眼，才会不慎撞上限高门架。好在驾驶并没有受伤。而彰化139线道又传车祸意外。哎呦，车上的驾驶和乘客吓到放声尖叫，因为前方对向的机车一个转弯，骑士突然重心不稳，车子左扭右扭，下一秒骑士当场连人带车摔到对向车道，直接撞上轿车。到达现场，男性倒卧地上，但意识清醒，身上擦过伤。救护车到场时，21岁刘姓骑士倒在地上一动也不动，好在只有多处擦挫伤，没有生命危险。不过轿车被撞到，前保险杆整个掉落，这下骑士还得赔偿轿车损失。记者方中诚、林一峰、云林、彰化采访报道。